现场没有看到这个颜色，有哎、欸，接下来带一首歌叫做 Pink Pink， 就是粉红色的。那为什么叫 Pink Pink 呢？就是其实这首歌呢是在讲说，刚出社会的时候，就是我们可能会对这个社会或是世界有一点期待，然后可是有时候会发现有些事情跟你想的不太一样，或者这个世界有时候跟你想的也不太一样，但是我们还是希望就是永远都可以保有那个最原本的期待，就是像粉红色一样，就是梦想的颜色。对，我发现有个东西是粉红色的，就是你现在的喝完酒的脸。好，咪猫老师好了吗？老师又要重操旧业，他先休息一下，等一下他还会有激昂的演出。接下来这首歌呢，我每次只要看到现场有新朋友，就会很想讲一下这首歌的故事，因为实在是太可爱了。这首歌呢叫做《爸已达》，就是那是在讲我爸爸的故事。就是有一年我爸爸就是要去欧洲旅游，
然后以前呢、啊、他就是每次出去玩的时候他都会习惯就是晚上会打电话回家报平安，可是欧洲啊就是你如果手机漫游费就会非常贵，所以我们就教他传简讯。可是就是你也知道现在的大人其实他们都不太用简讯这个功能，所以他好不容易就是在出发之前学会了。然后后来就在他出发去欧洲的那一天呢，我就收到我爸传来的简讯，然后就诶上面就走三个字，就写爸已达。然后想哇已经到了，我就自以为他只是就是因为不会打简讯，所以就是一切都写得很简洁，然后就赶快回简讯给他，就是叫他记得买我的礼物之类的。结果我回传简讯给他之后呢，就马上接到他打来的电话，然后诶怎么会，可是就电话响了很久，我还是决定把他接起来。然后接起来就说电话费很贵，你怎么会又打来了。然后我爸呢在电话那边他就一直笑一直笑，他就说我传错了，我现在才到桃园中正机场而已。就是对，可是接下来几天呢他就是都会用简讯就是报告他那一天的旅游的行程，然后我们就把他那一次的旅游呢写成了这首歌叫爸已达。出生却很善良。